好，我们看接着读。子曰：“士习之，人不能守之，虽得之，必失之。志习之，人能守之，不壮以立之，则民不敬之。及之，人能守之，庄以立之，动之不以礼，未善也。”好，都不错。就是这里这个敬和之，这是中间只有一个句号啊。说啥呢？这么一大套啊。解释一下就清楚了。孔子说，智就是你的智力，你的智慧啊，你的智力水平能够达到智己知，就是能够达到，能达到什么呢？没有讲，我们看下边的意思呢，应该是得到一个爵位，得到一个官位，大概是这意思啊，得到一份工作，政治的一个工作啊。你的智慧能够得到一个爵位的啊，可是人不能守之，你的仁德不行，你的仁德不能守护你那个爵位的话，怎么办？虽得之必失之。你就算给了你这个爵位，你也会失去，因为你人不行啊，人品不行，是这样。智己知，人能守之，不庄以立之，则民不敬。智慧能够得到这个爵位，你的仁德也还凑合，可是你面对老百姓的时候，不是以庄严肃穆的那个态度来面对，这样的话，老百姓就不会尊重你。不庄以立，立就是临了。我们说欢迎莅临什么什么的啊，欢迎谁来参加啊，这叫莅临。庄就是庄重，不是以庄重的态度来面对你的百姓的话，老百姓就不会尊敬你啊。这样，看底下，智己知，人能守之，庄以立之，动之不以礼，未善也。又进一步说，你的智力能够得到这个爵位，你的仁德也能够守住它，你也是用庄严的态度来面临你的百姓，可是你在动用你的百姓去给你修宫殿，去给你造什么长城的时候，不是以礼相待，不是用这个礼呢，实际上是在当时就是相当于法一样啊，不用这个礼来动用百姓的话，就不是至善的，就不算是最好的啊。虽然前面做的都很好了，但是最后要什么？孔子一再强调要使民以时，对吧？就这样，这就不是最好的。你看3个层次先是你的智力要达到，你的仁德要能守住，你还要庄以立之，你还要动之以礼，达这4个层次才是最善的，这意思不难理解这句话不难理解。好，我们这个就不再多说了，这个是针对当时的一些情况来讲的了。看这个。子曰：“君子不可小之，而可大受也；小人不可大受，而可小之也。”好，小知和大受，大受容易理解，就是接受一个很大的任务，就叫大受。说天将降大任以斯人也那个降大任以斯人就是大受。小知呢，就是通过很小的事情来考验他，看看他能干不能干，贤能不贤能，这叫小知这样。所以君子是你不可以用小的事情来考验他的，
考验不出来。君子都是干大事情的啊，这小事情干得好干得坏，他有可能也干不好啊。所以君子是不能用小的事情去考验他，但是他是可以接受大的任务的。小人正好相反，小人是不能够委以重任的。可是你给他一个小事情去考验他，他往往做的比那君子还好，是这意思啊，是吧？所以不能够用一个小事情去考验一个大的任务啊，看行不行啊？孔子为什么一再强调这怎么选拔人才呢？啊，那治国嘛，治国平天下必须有人才，对吧？所以这个要委以重任的话，一定得先去历练去啊，这样。这是跟孟子讲的一样啊，这样。好，这是小智和大寿啊。好，看下一句。子曰：“云之于人也，胜于水火。水火不见导而实则已，未见导人而实则也。”好。这句话理解起来也有一点困难啊。不过我们看看中间可能要转一转，就能够把它讲理解通顺啊。民众对于人的需求，比对于水火的需求还要迫切，或者说还要重要啊。水火，这个水火呢就有两重含义，一个说呢，我们说救民于水火，是吧？说是在水深火热之中，这是说的灾难啊。那如果不把它当成灾难，居家过日子离得开水和火吗？当然离不开，对吧？做饭总得有水，总得有火。所以如果从日常所需这个角度来讲，水火都是好的。所以民需要仁德，就像需要水火一样。这是从好的人这个水火的好的这一面来讲，啊，这可以讲得通啊。底下孔子呢就把它含义转了，叫水火无见导而死者矣。说水火呢是日常所需啊，必不可少的，可是它也有坏的地方。为啥？水火你做饭你不小心着了嘛，把屋子就点了嘛，对吧？这就是不好的。水发大水了嘛，啊。那水龙头没拧好，发大水了嘛，对吧？所以水火呢，还可以置人于死地，无见导而死者矣。导就是掉到里边就死了啊。水火虽然离不了，但是它也有坏的地方。但是我没见过这个人也会置人于死地的。这个水火有好的一面，也有坏的一面，可是这个人只有好的一面啊。无未见导人而死者矣。所以这个水火这个概念啊，在中间转换了一次啊，你要把它，你们如果能够把这个转换理解了，整个句子就能理解啊。水火，是日常所需，但是它也可能成为灾害。可是这个仁德是不会成为灾害的，所以这句话这样学就很通顺了啊。好，我们看这一句。子曰：“当仁不让于师。”好，有一个成语叫“当仁不让”，就出自这里。当仁不让于师啥意思？当我们讨论仁德的问题的时候，没有老师，没有学生，谁说的对，我们就服从谁。所以讨论仁德的时候，是不会在老师面前承让的。老师说的不对，也照样要反对他。这是讨论的，因为是仁啊，这样。所以仁是儒学里边最核心的一个概念。在这个核心概念上，必须坚持真理，就这个意思啊。这个说的很对。这个儒家后来的这种师道尊严啊，实际上都是后人家的。从孔子那里来讲，不存在师道尊严。师道尊严就是说，老师无论说的对也好，错也好，你都要听啊。这个不能反对，不能提反对意见啊，这叫师道尊严啊。从孔子这儿讲，哪有什么师道尊严，对不对
啊，必须要坚持真理。那这个传统在西方有一个非常类似的，就是古希腊的时候，我们知道古希腊有3个哲学家都是师承关系的，苏格拉底、柏拉图、亚里士多德，是吧？这样。那么亚里士多德不同意柏拉图的一个观点，那么他就跟老师辩论啊，别人就批评他，你怎么能够不尊重老师呢？啊，这个亚里士多德说什么呢？无爱无师，无更爱真理。哎，这就是孔子说那个当仁不让于师一样的啊。好，那这句话原文不是这样，原文是在英文他们是这样翻的啊。谁给我念一念？啊，都念一念这个啊，英文对。Flattery is dear to me, but dearer is still truth. Aristotle. Dearer still is truth. OK， 不是的，对吧？啊，那这句话如果直译的话，应该是我爱柏拉图，我更爱真理，应该这样啊。但是柏拉图就是他的老师嘛，所以把它翻成无爱无师也是对的啊。Aristotle。好，那么我们顺便插几句啊，就是这个柏拉图和亚里士多德他们这一对这个师徒啊。那么柏拉图呢，他的老师是苏格拉底啊。多多我们学过一篇叫The Apologist 是吧？这个那么那篇是苏格拉底临死之前的一个辩护词，是柏拉图记下来的，对吧？那么苏格拉底被雅典人判死刑，喝毒药死的啊，罪名是不信神，第1条，第2条蛊惑青年啊，你不信神，你还用你那个观点去开讲座是吧？对啊，因为这个，那么经过投票，70%的人同意杀死他，结果他就死了啊，被杀死了。那杀死之前呢，他发表一篇演讲，柏拉图把它记下来了啊。这是不是苏格拉底的原话？我看也未必，可能是柏拉图的意思更多啊。其中最主要的辩解就是说，你们说我不信神，其实这个灵魂不死啊，是天堂地狱的概念啊，其实并不是犹太教的这个本意啊。这个犹太教并没有这个啊，实际上这都是古希腊的这个东西啊。所以苏格拉底不信这个啊，不信人死以后还活着啊，灵魂不死。然后就因为他不信这个，所以要杀死他。那苏格拉底就说：“你们有没有搞错啊？你们是信灵魂不死的，因为我喝了毒药，我也没死啊，对不对啊？你们这到底是我的对还是你们对啊？对不对？你们这是自相矛盾的嘛，对吧？既然灵魂不死，你们杀我有啥用啊？对不对？那么苏格拉底被杀这件事情对柏拉图的震撼很大，柏拉图从此就对这个当时的这个民主体制啊，就失去信心，他就出走了，从雅典出来，像孔子一样周游列国去了，先后到过埃及啊，什么这个亚细亚半岛，还有这个当时现在这意大利了啊，这种境内去到处游学，主要是考察当地的政治制度、宗教制度啊，以及其他的一些，来思考这个人类社会到底该怎么弄啊。这一点有点像孔子那样的啊，他也是。然后转了一圈之后，他又回到了雅典，在公元前387年回到雅典，在这里创建了一个学院。这个学院在雅典城的城外，是一个墓地。那个墓地是纪念雅典的一个英雄，叫这个名字，叫Cadmus，是为了纪念他的。
那个地方创建这个学院。所以这个学院呢，名字呢，后来的人都把它叫做 Academy， 就是因为这个名字啊。现在我们说的 Academy 实际上是来自这个啊。我们在这儿就开始教学生啊，很多人，包括这个柏拉图啊，不，那个亚里士多德也是他学生啊。这个学院创建以后，影响很大，一直延续了900多年啊。到了这个公元529年时候才被恢复关闭啊。现在我们所说这个 Academy 啊，都是来自这个啊，这个传统也是来自这个啊。那么这个学院什么样呢？看到没有？这是意大利的一个大画家，16世纪的大画家叫拉斐尔所画的一幅油画，就是雅典学院啊。看看，富丽堂皇是吧？是吧？啊，看了啊，这个就是有点让我想起孔子办学。孔子办学在树林子里边，叫杏坛，杏树林里边办的啊，这个就差很多了啊。这里边所有的人，每一个人都是有名有姓的啊，这里边没有一个人是没有名的啊。只不过拉斐尔是把这个古希腊这个所有有名的人画到一起了，他们相差几百年上千年的都有啊，画到一起了而已啊。最中间这2个人是主角，是谁呢？我们来放大一下啊，这就是柏拉图，这就是亚里士多德啊，最中间这个，他们俩在干嘛？在辩论。你看，柏拉图手指头指向天，亚里士多德呢手掌指向地。他们在讨论什么呢？他们师徒的主要分歧就在于，柏拉图认为世界上的概念啊，是理念是最真实的。我们说人、猫、狗，实际上没有真正一个人啊。我们看到这个张三、李四啊，都不符合那个。你说这张三就是人，不是张三这样人就不是人了，不是，对吧？所以这个柏拉图就认为说这个人，这个抽象的人是最真实的啊，其他的那个人啊都是人的一个变种，都不完全符合人的那个定义。这个亚里士多德呢就不同意这个观点，说没有那个具体的人，哪来的抽象的人呢？抽象的人都是在每一个具体的人身上抽出那个他们的共同点来形成的这个概念，是吧？所以亚里士多德就不同意这个。所以你看他们俩，一个指向天是什么？是形而上的东西，那个抽象是形而上的，这个指向地是这种形而下的东西啊。那么区别就在这儿。这个争论在当时引起很大的风波，就是说，哎，你这个学生居然敢跟老师顶嘴是吧？敢反对老师的，而且是全盘推翻老师的这个整个理论体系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亚里士多德回应：无爱无师，无更爱真理啊。这样，顺便插这么一段啊，这是我们讲的这个，我们也需要知道一些。那亚里士多德和他们俩说的到底谁对呢？形式，形而上的跟形而下的是不能够分开的。我其实最感兴趣的是哲学。关于哲学问题，如果有兴趣的呢，我们以后专门单独讨论这个啊，这个问题是很有意思的啊。对，今天就不讲了啊。君子真而不亮。真是什么呢？就是忠贞啊，就是正的意思啊，就是忠贞正直这样。亮呢，现在我们讲是原谅啊，是 forgive 啊，这样亮。但它的本意并不是这样，它的本意呢也是讲信用啊，跟这个真是一样的，不过是无原则的讲信用，是这个啊，是小信。而这个真呢是大信，信呢，仁义礼智信的信也分大信和小信，这个量就是小信。孔子在前面一章的时候讲过一个宪问的这一章里面讲过这一句，就是讲那个管仲的时候，说管仲呢，他的主人死了，
那个少乎是另外一个那个辅佐这个主人的，就自杀了。那管仲不自杀，还去反过来去侍奉这个杀他主人这个人去了啊。然后孔子就说：“你难道想让管仲也像匹夫之为量吗？像他们那样讲小信吗？”然后自尽就是自杀了，就自杀以这个钩毒，自己抹脖子或者上吊死了，这个躺在那水沟里边，别人没人知道。你难道想让管仲这么大一个人物也这样死吗？啊，不一样。所以这个量跟刚才那个量是一样的啊。小信和大信的区别，这里讲的。好，那么这个我们需要插一段孔子讲不讲信用的问题啊。这是《史记》里边记载这样一个故事，说孔子从陈国到魏国的途中，经过魏国的一个地方叫蒲邑，这个地方正好那个公叔家的他们才艺在那里，他要造反，想这个不听那个卫灵公的了啊，想从这个造反啊，以蒲叛就是叛变的叛啊，反叛的叛。然后他们知道孔子要去卫灵公那里，那不行，咱们要造反啊，所以不能让孔子去。仆人指孔子，孔子弟子里边有一个叫公良孺，公良孺作战很勇敢，用5辆私车，他自己出了5辆马车啊，来跟从孔子周游列国，这个为人常闲就是很闲啊，或者长时间的闲啊，有勇力啊，非常的勇敢。他说：“吾昔从夫子遇难匡。”我们知道孔子在匡地也被围困过，那一次这个公良孺就在他的队伍里，说今天呢又遇难于此，又被人围住了，这是命，那就拼了吧我跟夫子第2次遇难因斗而死，上一次我就没有斗这次我们就拼了吧。因为他作战很勇敢斗甚急，战斗很激烈。仆人惧，说一看孔子手下还有这么个猛将就跟孔子说什么？说苟无是魏，无出此。如果你不去魏国那里，不去卫灵公那里，我就放你走。我们不是要杀死你们但是你不能去卫灵公的，为啥？因为我现在要造反，你去了，你去辅佐他去，这个对我不利。好，与之盟。孔子说这个好办，不让我到卫灵公这，我可以。然后就与之盟，盟就是盟誓发誓俩人可能还要什么喝鸡血酒之类的，这不知道怎么这个立这个盟不知道。出孔子东门，出就是送出把他从东门送出去。出了东门，孔子就掉过头来就说：“咱们还是到魏国去。”孔子随侍卫，出了这东门，他就管不着咱们了，随侍卫。子贡就说了：“盟可复也。”老师，你总讲仁义礼智信，你刚才不是刚发过誓不去魏国吗？你现在掉头就往魏国去，这个对吗？孔子说什么？邀盟也，神不听。我刚才对天发誓，是他们逼迫着我们对天发誓，不是我们真的是想这样发那个誓，他逼迫着来的。刀架在你脖子上，你敢不发那个誓吗？这种誓，神是不听的，不作数的，所以就掉头就到魏国去了。邀盟也，神不听。这就是孔子讲那个君子真而不亮。什么叫不亮？这就叫这种小信不合道义的信是不用讲的不亮就是这个意思，明白了好，我们看现在很多这样的事情独裁者的监狱里都是叫你写个保证书对，怎么样，说了以后马上就说没有怎么对，是。邀盟也，神不听。这个大家
这个可以这个什么啊？能记住这句话。妖蒙就是要挟的意思啊，妖是要挟的意思。这个要不一会儿再抄。好，那我们看下面还有很重要的啊，看底下子曰。子曰：“事君尽其事而后其实。”好。事君侍奉一个国君，要兢兢业业的先做那个事儿，然后才说挣多少钱。先做事儿，后说钱的事儿啊，尽其事而后其实啊，能够挣多少钱那是后一步的事啊。那这个很简单，不用多解释。看这个。子曰：“有教无类。”这个太重要了，这个也是被联合国那个教科文组织是在章程里边就写这一句的啊，有教无类。人生下来都有受教育的权利，不论你的出身高，这个你的是贵贱贫富啊，都有受教育的权利，这叫有教无类啊。很多人翻译这个《论语》，我觉得这句话没法再翻了，是吧？这就是白话文了，有教无类。就像这个《让子弹飞》里边，你给师爷，你给翻翻什么叫惊喜，这个没法翻了，是吧？这惊喜，这个有教无类也没法翻了啊！我反对他们把每一句写的很好的句子给翻成白话文，这个能够这个意思很准确，也不难理解啊。有教无类，任何人都有受教育权利，这是从其他的文字以后就走了样。是啊。那么在孔子那个时代，当时是只有贵族才有权受教育啊。那么孔子是第一个办理这个私学，是说我不论贵族不贵族啊，你只要能交得起学费，当时要进献一个束修啊，那我都收啊，这样。那么这个呢是孔子在整个人类，不光是中国啊，我感觉在整个人类发展史上确实是一个很大的贡献啊。这个意义不太多讲，但我是想现在我们教育存在的问题啊，实际上是啥呢？刚才讲那个学员啊，学员现在以那个传统下来的是现代教育，但是现代教育这个里边这个问题也太多了，就是这个教不到那个真正的那个东西。你看我们刚才讲这个汉字的那个知识，这个东西难道不应该是语文课本里边应该教的吗？但是你们谁学过？对不对？没人学过，为啥？没教到那个正经的东西啊，这样，这是一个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现代教育制度下边那个师资队伍啊，有好的老师，但是大部分老师是不行的啊，这样。我们上次讲过，说中人以上可以与上，中人以下不可以与上，孔子说的啊。但是我非常反对这句话，为啥呢？我认为不是学生笨，是老师笨。你只要是教不会的，是因为老师笨。只要是你这个理论或者你这个知识是符合理性的，那么一定是能够让有正常这个心智的人理解的。我坚信这一点啊！我当时还举了一个例子，数学上的例子。我只要一解释，你们肯定都会。你学过数学没学过，你都知道答案是什么，对不对？但老师他不会从这个角度讲啊，所以就会造成现在这个教育这个资源浪费那么多啊。我大女儿在 UBC 上学啊，那很苦，第一年去很苦，因为什么？因为中学太轻松了啊，一进大学一下子适应不了。那天发短信问我，说我搞不清楚这个熵的概念，讲热力学呢嘛，熵的概念啊。我跟他讲，我说上网查，我给他回了3个字：上网查。为啥？对，
网上呢有很多好的资源，其实只要你这个事情，你这个理论是符合理性的，全世界只要一个人能讲清楚就够了。在我们网络时代，我现在发现这个问题能够解决了，就是只要有一个人能讲出就可以了啊。其实他讲那个卡诺循环的时候，他不太理解，我就到网上找了一段那个视频，我说你看看这段视频，他一看我就清楚了，知道这个原来自己的概念卡在哪里了。其实就一点没有想清楚，那个人只要点一句，整个概念全部清楚，就是这么神奇啊！这样，这个视频是从哪找到的呢？就是叫可汗学园这个网上，可汗学园现在是这个汉 Academy 这是一个孟加拉裔的美国人啊，他毕业以后在一个什么证券交易的这个什么分析师啊，那个基金分析师做那个。他有一次他那个侄子还是侄女反正这个在亚洲了，问他一个数学问题，他打电话说这我给你说不清楚啊，那怎么办？这样吧，说我做一段视频，我放到 YouTube 上，然后你到我告诉你是地址什么，你上去看啊。他就把他侄子问他那问题，用一段视频讲清楚了之后 post 在上面。令他没想到的是，这段视频马上就火了，很多人也在问这个问题，很多学生也是想不清楚这个。哎，奇怪，他就陆续就录一些视频，讲课的视频放进去。放进去之后，他这个频道这马上就人越来越多。后来他一看，哎，这个好像是个正事儿啊，他就专门注册了一个域名，就叫这个 Han Academy.org 啊，.org， 他就把他讲课的视频往上 post。结果他这个网站在2年时间里边，现在你知道多少吗？用户吗？1000万，有1000万个学生在看他的视频，他 post 上你看这个看，这样啊，搜。哦，他现在就把什么证券分析师什么的辞掉，专心做这个网站。这个网站2年内就成了这快速发展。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能够把那个概念、那个关键点讲清楚。其实全世界只要有一个人说清楚就够了，不需要那么多老师。那这个问题呢，那就这个人叫萨尔曼啊，可汗对，这就是他这个在电脑上的，他的整个屏幕就是这么一个黑屏幕，你看不见他的就跟黑板一样啊。然后你看这是他讲的细胞嘛啊，对，所有都是手写，他应该弄个笔，那个笔子，手写笔在上面写啊，对，就是这样啊，弄下来啊，有声音，但是从来没见过他长什么样，这个那都是新闻图片，都在视频上面啊，这是你看他的工作室，看到可以把它，他怎么会懂这么多呢？他不需要非要学那么多，为啥？你要想讲一个问题，自己先看书去。就像我现在讲《论语》啊，我讲到这一章，我就要去找跟这个有关的资料去就可以了。我讲完，我自己也就会了啊。所以很多人说：“哎呀，当老师你知识太丰富了。”说没有，一点都，我跟大家一样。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为什么要讲呢？我就是因为我逼着自己去学。我一个理论啊。你如果真正想把它学会，最好就是你讲一遍就会了，就是这个道理。啊，怎么学呢？有了互联网，是发生了一个天翻地覆的革命，就是你不再需要去科班出身啊，你要学一个什么，你不需要科班出身啊，为啥？你那个资料都在那儿，你原来没有这条件。你要想学中文，你必须去报个中文专业去啊。否则你根本接触不到那些资料。那现在你其实几乎所有资料都有啊，这样，这是互联网给我们带来的革命。那这个革命也是一个
有人依据说这个会把普通的这高等教育给颠回来，啊，这个确实是这样。我给我女儿推荐这个网站以后，我女儿看完之后说：“哎呀，行了，下学期的数学我有指望，就指着它了。”是吧？听老师这个不行，老师这个指望不上，为啥？他都不懂，或者他懂的讲不出来。讲课是一个，对，这个是一个技术活。那你一定要知道这个概念啊，别人会在哪里卡住啊？那个只要一句话就能够打开很多人的心锁啊！你要没那一句话就不行。我上大学的时候，说实话，我很多课都是懵懵懂懂的，最后考一个什么60、70分，就算蒙过去了啊。但是那节课，我现在如果让我讲一遍的话，我会讲得清清楚楚。我完全知道我当时卡在哪个概念上，没有说清楚啊，老师没有讲清楚，你就是真的那什么。比方说，我学自动控制，自动控制这自控理论，钱学森是这方面的专家，是吧？里面有很多图啊，就表示这系统稳定性的很多图，那个图你根本一点都不直观的，那个不是你直观的，对，画那个圈儿什么这东西干嘛？一直不理解。等我要毕业的时候，做毕业设计，我设计的这个电机，就是那个汽车上那个启动的那个啊，一家电不是它给你打火嘛，设计了那个，设计那个之后，当时我们一个工厂要的这个产品，然后我们设计，他又提了几个指标，他说那个扭矩要多大，什么这啊，我们就要设计你那个扭矩一定要达到这个啊。达至我认为我设计完美无缺，是吧？他所有的要求我全部都达到了啊。然后答辩的时候，一个老师提了一个问题，说你这个扭矩达到那个你是花多长时间达到的？我就没理解他在问什么。我说这个人家厂家根本没要求这个数据没要求这个数据。他说我不管他要求没要求，我问你，你设计完之后，你觉得你这个他是花多长时间达到那个扭矩的？啊，从0开始的嘛，啊，我说这我真不知道，我考虑的时候没考虑这个，啊，他说你怎么能不考虑这个呢？这就是一个系统的这个动态的特点啊。哦，我突然就明白了。我学的任何关于自控的那个理论，都是关于一个系统的动态特点的。其实，它不是说它最后到了什么状态，而是说它是花多少时间，还要摇摆了，对吧？还要摇摆，最后达到那个一个稳定的点。哦，我就明白了。哎呀，我说就是那一句话，把我所有的，我是北航自动控制系毕业的，把我整个专业的所有的疑问全部都搞清楚了，就那一句话啊！如果没有答辩，如果我没设计那个，没遇到那个老师问我这个问题，我可能现在我学了半天自动控制，还是懵懵懂懂。控制自动。对，这就是为什么讲课那个非常重要啊。而这个有了网络之后，全世界只要有一个人能说清楚就可以了啊。所以这个对我震撼很大啊。是这个年轻人，他大学历史学什么的，现在他的网主要讲什么？哪个科目是哪个分支？它不分分支，尤其是那个数学的椭圆的时候。对，他的是讲大学的所有的基础课，他那都有。他现在网上有3000多段视频。就是物理、数学、什么化学、什么这个生物、什么那个全部都有。他是一个，他跟百科全书似的人。很厉害。不是厉害，人家问他说你到底你为什么会这么多？他说没有啊，我也是先看书啊，对吧？是厉害，他就是他会看，他会这个抓重点，对，而且他知道别人看学这门课的难点会在哪里，所以他就，你如果全部理解这个了，你还真不知道别人学这个时候他哪里会不理解，
只有是你也不会，你从头看着你才知道，哎，我理解这个概念时候我哪有困难，对吧？现在很多老师教一门课，教一分支教了好多年，他都讲不清楚，有的是。他一个人在这个短时间就这么几年，他要懂数学、物理、化学、生物，是，那是天才呢。是。全国能跳。是。好，这个是我们讲儒学的话，这个我一直在讲我们怎么借鉴这个事情啊。这个我现在讲这我也放到网上去，可是这个效果不太好，这个太长了，这大部头的，也真要看一遍的话。你们谁有那功夫啊？啊，这个我们还是要考虑一下怎么弄啊。好，看这个，谁来说？子曰：“道不同，不相为谋。”哎，说得好吧？这个也不需要翻译，道不同，不相为谋。刚才不是说了那个小不忍则乱大谋嘛？啊，这个说的是两个人如果合不来，干脆就分开，不要谁搞谁的，啊，不要有什么瓜葛。不要去谋去，啊，这个是太重要的一个概念了，啊，一个。那么，49年的时候，中国很多知识分子就面临这个问题，是去是留啊，要不要去台湾？那当时，胡适，北大的校长，胡适有一个得意弟子叫吴晗。那么吴晗研究明史非常有成就，胡适非常欣赏。对，但是这个49年的时候到底怎么办？那么吴晗呢，当时跟这个共产党已经这个接触很多，就是说争取把胡适留下来。他先后3次去拜访胡适，有一次到上海去拜访他啊，然后。胡适说，胡适不是用这个话说的，但我相信他这个意思就是道不同，不相为谋，啊，这个共产党的那一套理论，跟我这个理论是格格不入的啊，跟胡适是自由派了啊，是自由主义的，中国自由主义的一个很重要的啊，那道不同啊，所以胡适决定不走。那么吴晗。就回来汇报说他太顽固了，说留不下来啊。那么胡适评价吴晗说这个人很聪明，可惜了，道走错了。这当时啊，48年的时候啊，48年秋天了。秋天，吴晗是丈量很多，对，都在考虑要走了不走。对，要走。我老爸还给我们说了几次要走不走，是吗？他说他不够富，没那么多钱，下过去了都有问题。最后，胡适说：“哎呀，吴晗可惜，道走错了啊。”事实证明确实是这样。吴晗，对，就这个海瑞法官开始就连遭厄运，一直就惨死啊，王大勇惨死啊。不能过，又没他很早啊，是啊，对。所以你看，道若不同，你还要迁就去做，自取其辱。所以很多知识分子呢，有一个观点啊，说，在反右的时候，打成右派那些很多知识分子啊，很多人也不同情，说这些人啊，一定是有自己的问题。为啥呢？说有的知识分子就是没有受过任何政治冲击，谁呀？就是那个钱钟书，从来没有受过冲击。钱钟书后来回答，人家问他说：“你怎么能够历次政治运动你都能躲过去？”钱钟书凡是受冲击的都是活该，为什么呢？他说为什么呢？他说，人家让你大名大放，人家让你提意见你就提去，你说明你还觉得他挺好的，是吧？他还牺牲接受意见的。他说我早就知道这叫什么玩意儿嘛。所以他历次政治运动没有发过一句话，没有发过不发意见，你也抓不到我什么任何把柄，因为他从决定留在大陆那一天。他就知道共产党会怎样对待知识分子，所以他早就想好啊，早就想怎么弄啊。说你们都是因为你们有幻想，所以你才提意见，让人家整你们，这不是那什么？当然，这个话呢，就是他聪明了，他
我们不能要求所有人都像他那么聪明，对不对？是，所以说明一个问题啊，说明很多知识分子在提意见的时候，还真的没想清楚，说共产党的实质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啊？那很多人是想清楚。那陈寅恪我们也举过这个例子，陈寅恪让他做社会科学院的那个中国所的所长，他不做，他说做可以，答应我一个条件，不学政治可不可以？不学马列可不可以？如果不答应这个，不做，这就是道德不相违，对不对？这样，哎，很清楚啊，这个道就不同，你还去做他的什么所长去，这就是你的错了，对吧？这个扯得远了一点啊。那底下这个金武作灿，现在他这个方面聪明的，那方面不聪明，而且看不出来。金武组织，他学问专业的本身的话，不是人间烟火的，他两个多超外事，他所谓专业才那么高。是。不是，这个是里边也很委屈。是。那个人全才很难的。是。子曰：“辞达而已矣。”好，这是说的写文章啊，辞达就是你说清楚了就可以了，不需要非得弄得那么对仗，那个什么自留句啊，这是说这个的。然后后来尤其是他这个后续吧，魏晋以后这个那写文章一定要自留句，那么骈文啊，孔子认为这个没必要，不过这孔子说这话在前，是吧？辞达而已，说多好啊，说清楚就行了。啊，拽那个文干嘛？好，我们还有一点最后一点，很长。师勉献，及嗟。子曰：“嗟也。”及习。子曰：“习也。”嗟作。子告之曰：“某在斯，某在斯。”师勉出。子张问曰：“与师言之道如？”子曰：“然。故向师之道也。”好，师勉是一个乐师，鲁国的一个乐师。不过这个人叫勉，对吧？名字叫勉，可是他是一个盲人啊。古代时候这个乐师啊，大部分都是盲人，因为反正弹那个琴也用不着看的东西。瞎子阿炳，对，也是这样，对。现在我们也瞎子阿炳。你看，我们还有那个盲童弹钢琴的那个，这样东西都很好啊。这样，他们看不见东西，所以那个对音乐那个感悟能力啊更强。这次那个《中国好声音》里边也有一个盲人，哎呦，那个声音唱出来真是，这不是，就这台湾的啊，那叫张什么霞啊，张玉霞的。好，师勉来见孔子。对，阶就是阶梯、楼梯。到了楼梯那儿，孔子说：“小心楼梯。”到席子那儿，古代没有那个沙发，就坐席子啊，席地而坐。孔子就搀着他那席子，这是席子啊，请坐。都坐好之后，几个人啊，坐好之后，孔子就给他介绍，这边是子路啊，这边是子夏啊。这坐这里的是子贡啊，谁在哪？谁这样，啊，因为他盲人嘛，他不知道谁在哪，所以要跟子路讲话的时候啊，他就知道对着这边啊，跟子张讲话对着这样啊，某在此啊，谁在这儿？好，孔子对待一个盲人。师勉出，都走了之后，子张问说：“与师言之道矣。”说这就是和这个乐师谈话的道吗？就应该是这样跟乐师来谈话吗？孔子说：“然。”对了，故向师之道也。这本来就是来和相师这个谈论的道理啊。这本来就是，相师其实就是相是帮助的意思啊，这是帮助这个乐师指导啊，这样的啊，或者在这个相呢也是
扶住的意思啊扶住。好，这个揭示了孔子的一个很生动的一面，就是怎么去接人待物这一个盲人是怎么。那我们还稍微花点时间看看这个字。注意这个字，这个冕就是帽子。有一个常见的错误，上面是日吗？上面是日吗？是约吗？约还是日？都不是。注意啊，都不是。常见错误，我们看一看，把它放大一下这个字。帽，这个帽其实就是就是帽子嘛，也是这意思啊。看这个帽，上面这个地方没连着，看没有？不连的啊，连着是这样，昌连是这样。这是上面是日这个代表什么？就是代表帽子。那么帽子为什么不连呢？你如果看甲骨文的话，它实际上就是一个帽子的样子。我们看那个冬天的时候戴那个棉帽子，不就是两个耳朵吗？是吧？这就是那两个耳朵中间这个横呢，就是这的那个装饰的嘛这样。所以上面这个东西就是一个帽子的象形对。我也是第一次知道这个帽上面不是日，是不能连着的这个那么这个我从小我记着这个帽上就是日，底下一个木嘛那不对那这样的字呢还有就是那种非常容易混的字，还有你比方说这个字，比方说肺，心肝肺的肺。肺这个不是士，放大的话，你看士是一点，这个呢，这是一横一竖，然后一竖下来，明白吗？不是那个这个字一横，这个字读什么呢？这个两个读音，一个呢读肺，就是这个肺，肺这样，还有一个读福两个读音福。宋代有一个大书法家米芾，那个芾就是这样。很多人造假说这个砚台上面写着米芾，这是米芾用过的，让人家专家鉴定，一看跟这个芾都是错的，是吧？你这个芾这还有一点呢，你这成米芾了，是吧？芾这个字啥意思呢？这个字之所以读服就是衣服的意思，就是那个衣服，只不过是很简陋的意思。你看这个巾中间是这个巾嘛，巾就是毛巾嘛，这一块布嘛，然后这一横就是代表弄一个绳把它穿起来嘛，所以其实就是一个围裙那个围裙，说是古代的时候。这个人类最早的时候都没有衣服穿嘛，那怎么办？就是拿个毛巾那么一遮就行，就是这样。那以前也没有布用什么？用草，对吧？用这草。你看现在那个印第安人还很多人穿着草裙子嘛，那加个草嘛，这就是草裙，明白了？所以这个服其实就是最简单的衣服，最简单的衣服，所以读服。这不说还真不知道这真的，这个中文里边这包含这个意思学问很多好，今天就讲到这儿，好吧？谢谢大家。